嗨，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阿汉。今天要搭公车去哪里呢？我们今天要搭的路线是从北市科出发，经过捷运士林站、台北故宫博物院、外双溪、中社路，最后抵达大轮尾山，就是255区间车了。除了介绍沿线之外，后面会带大家去翠山步道、义溪步道，最后回到原住民文化主题公园逛逛，欣赏落雨中的景色。好了，我们现在马上开始咯。现在阿汉人在士林的福美路这里那么今天我们要来介绍什么路线呢？就是255区间车从这个福美站一路经过士林捷运站，然后到这个外双溪。那外双溪到底有什么东西可以介绍的呢？等等跟着阿汉一起上车就知道咯。现在的255区间车改从福美站起点，首都客运双溪站在一场风雨站房严重受损，撤除之后改由士林站调度，而全程车依旧从双溪开到台北车站。255这条原本的称呼是市营29路，从士林开到外双溪，经过好几次的延伸，才变成从双溪开到北门。台北故宫开幕之后，1965年11月11日的双11这一天延伸到故宫，2年之后再延伸到台北桥的内双溪。1977年实施联营制度，统合管理市区各家的联营路线，这条线才被称为255。而255区间车正式辟驶的时间大约是在2000年的11月16日。区间车辟驶之后，全程车缩减到只有尖峰才会发车。公车处民营化转型，释放士林区的路线，255全程车跟区间车一同交由首都客运来营运。加密班次之后，不少前往故宫的短途乘客都会利用这条线。目前255的班次都以区间车为主，全程车只剩下1天1班而已。如果想要看到全程车的话，那就得早起咯。士林区旧名巴芝兰，如果用凯达格兰语来说，就是温泉的意思了。在汉人还没有来开垦之前，这边是凯达格兰族麻少翁社的居住地。清代末期的时候，因为当地的读书风气兴盛，科考人才辈出，所以改称士林。这个士林有士子如林的意思。二战时代结束之后，国民政府来台，士林镇划分为草山管理局的范围管辖，但是行政区仍然属于台北县，所以称为台北县士林镇。在台北市升格为直辖市之后，隔年阳明山管理局改隶属台北市，士林镇就改为士林区。1974年1月，阳明山管理局裁撤，士林区直接隶属于台北市政府来管理。我们现在经过故宫博物院，其实故宫的历史比你想象中的还要久哦。以前在北京紫禁城的外庭有设置古物陈列所，专门陈列各种古物。1925年10月10日，
在此进城内廷组织故宫博物院。后来因为抗日战争爆发，辗转迁移到南京和四川等地。古物陈列所于第2次世界大战之后裁撤，并入国立中央博物院的筹备处。抗日战争结束了，不过国共内战随之而来，包括国立北平故宫博物院在内的6个机构决定迁往台湾。1965年11月12日，故宫在台北现址复院。现在故宫国内外的观光客非常多，每到假日都是满满的人潮跟车潮。除了台北以外，南部的嘉义也有故宫院区，俗称南故宫。去年我们录制的106有带大家进入参观。如果想要回味106南故宫的影片的话，欢迎大家点上方的资讯栏哦。早年政府的公教人员生活清寒较为辛苦，大多数没有自己的住宅，所以国民政府在1968、1969年间，向阳明山管理局购买外双溪大仑尾山的公有山坡地，兴建中央公教社区住宅。这边的房屋大部分都是卖给中央政府各部会的人员以及国立大学的公教人员居住。中央社区在1973年新建完成，这里已经是50年的老社区了，临近了东吴大学、民传大学等等的学者，以及从事艺术文创、电影、电视的平面传媒人士，都将房子买在这里。中央社区新建完成之后，开辟了中社路。1975年辟驶市营61路，从双溪社区到台北市中华路，是中社路最早出现的公车。1977年实施联营制度之后，再改为213，就是现在的中13了。下次有机会再跟大家细聊这条线。至于255是什么时候开始行驶中社路呢？255在联营时代只有到下面的内双溪，大约是在1987年的时候才延伸到中社路里面。历经时代的变迁，255跟中13这2条线，目前仍是中社路上最重要的对外路线哦。聊着聊着，我们也到了这条线的终点大仑尾山，准备要下车喽。255的终点就在大仑尾山。大仑尾山海拔大约是451公尺，隶属于嘉里山山脉的五指山山脉。如果要来这里登山的话，可以搭255到大仑尾山步道口下车，沿着中社路步道往上走。不过今天我的目的地是翠山步道，在最后一站大仑尾山下车之后，沿着中社路往前走，走到尾端就能看见翠山步道口。来，各位，我们现在走的这一条呢是翠山步道哦。那你如果搭255区间车过来的话，你搭到最后一站大仑尾山的终点站，然后我一路往前走，你就可以看到翠山步道的这个步道口哦。那据说呢，前3个月来的时候，步道还在整修当中。那现在呢，步道已经整修完成了可以完全的行走。翠山步道的坡度非常的平缓，可以说是几乎没有坡度吧。对我来说，比较接近健走的程度，还不到真正的爬山呢。其实翠山步道的广场，这里曾经是废弃的警用靶场。在画面中的这个位置，还可以看到原本靶场的遗址。翠山广场这里是以前警用的这个靶场，你看它的这个靶场的造型都还留着。来，那我们现在继续再往前走沿着这个步道走可以一路走到碧溪步道那边去大概30分钟左右而已还好我去露营的当天，步道才刚整修完成没多久，幸好有开放通行，才能一路走到最后面整座步道宛如在森林域里面，这里的树荫非常的多，
走起来相当的舒服。来，各位，你如果说要接回去大轮尾山的步道口，你看到画面往右边走就是了。那如果说要继续往碧溪步道的话，你可以往下走。那阿汉呢，我今天是没有要回到大轮尾山步道口，要沿着碧溪步道继续往下走。翠山步道全长只有970公尺，1公里都不到。如果你来回走，大概1个小时就可以走完了。看到写着长寿坡的大石头，就抵达终点。往上走可以衔接大轮尾山步道，另一头往下走可以接碧溪步道。我选择往碧溪步道的方向继续走。碧溪步道简单来说，就是顺着野溪的水流路径的步道。这里的生态地形很丰富，媲美南投的溪头，所以这条步道有个外号叫台北小溪头。全长大约1450公尺。如果你从翠山步道衔接的话，一路往下走到太阳广场就到终点喽。到了太阳广场，我再沿着碧溪产业道路往下走，大约20分钟就能到至山路3段的碧溪桥。在这里等候小18，带大家去最后一个景点——原住民文化主题公园。一般人提到双溪，也许会想到新北市的双溪区吧。不过士林这里也有一个地名称呼叫双溪哦。当初士林的双溪是一条从基隆河分支的支流，源头大约是在阳明山的擎天岗附近。上游是内双溪、金玉溪跟内双溪在外双溪桥汇流之后，经过下游的地区称为外双溪。原住民主题公园就在故宫博物院的隔壁。这座公园以原住民族文化为主轴规划的开放式绿地。公园内可以看见人像石牌、岛拟人像、手纹以及人文意象的雕刻，还有大熊、梅花鹿等立像的作品，象征原住民族群跟山林的密切连结。不过大家来到这里，主要就是为了看美丽的落羽松，看看公园内都有多少打卡拍照就知道了吧。晴天的湖水倒映在落羽松上面，非常的美丽哦，仿佛有来到欧洲的感觉呢。好了，我们今天带大家简单导览255区间车沿线，介绍故宫、中央社区，前往翠山步道踏青，
最后从碧溪步道下山，搭车回到原住民文化主题公园看落羽松，相信大家会很喜欢这个行程吧。不过节目也接近尾声喽，下次我们再介绍其他路线。好啦，带大家看完落羽松之后呢，今天这一集的内容呢就为你录到这边啦。我是阿汉，喜欢我们的频道，欢迎按赞、订阅，并且开启小铃铛哦。拜拜。